意到底怎么做，离不开这四句话：客户怎么来？客户不是坐在店里等来的，应该用什么方法把客户吸引过来？这叫吸引力。如果你喜欢一只蝴蝶，千万不要去追它，因为你追不上它。你应该种花种草，等到春暖花开的时候，蝴蝶自然会飞过来。如果你喜欢这只蝴蝶，没有飞回来怎么办？但是其他的蝴蝶来了，甚至比